不会说呀。加西德勒，加西德勒，加西德勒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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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现在要去那个西藏的什么？西藏的住家吗？进来之后他们会给你献上哈达，祝福你，算是一个小村庄。那我们等一下进去里面喝喝茶，做做客。我们现在去看一下西藏老百姓他们家里面的厕所是怎么样子，当地人的厕所，感觉就是一个洞，就是一个洞。是的，也是一个洞，就是一个洞的厕所，然后里头还有人在蹲了，挺尴尬，小尴尬，小尴尬。然后这里就是他们算是为了扶贫吧，扶贫政策，所以说如果有游客啊到他们家做客的话，政府会补助他们一些费用这样，所以我们就可以一方面就是促进观光吧，看看他们老百姓的生活方式，然后顺便帮助他们可以争取一些费用脱贫，大概是这样的概念。这个舞蹈你们想要跳？藏族的舞蹈。做完了出来以后，你们可以免费换上。现在呢，我们要跟着一个当地人去他们家参观一下，他们家做客。从这个地方。这边上就是一户家庭，哦，对，一户，很大，一家一户，各种地方，房子就在这边，就是一户家庭，哦，因为在我们这里土地是不要钱的，对，因为我们这边人比较多，人比较少，像我们家四代同堂，我们家就有40多亩土地，40多亩，嗯。马的话，在我们这里每家每户都有养的，因为有时候出去了套上马鞍就骑马出去了。还有就是下地里面去干活，收青稞、萝卜、马铃薯的时候，就会把马车套上，拿去那边地里面，就把那些收好的粮食用马车拖回来。前的时候，五年前呀，对，五年前，我们村子刚刚对外开放接待。哦，我那时候没有来到这里，没有来到这里哈。对，这里就是我的家，叫你们待会出去转一圈，再来找我家，就记得这个门牌号，就能找到，不然你们是找不到的哈。那我们随时都能找到自己的家哈。你们来到这里有不懂的，可以随时问我。我们家的这个家里面人口很多，所以在我们这里几乎都是三代同堂、四代同堂，甚至五代同堂。我们家呢是四代同堂，总共十几口人。你们喜欢拍照的呢，楼下多拍多照，因为现在下雨的话可能也不好拍吧哈。所以呢，我们等一下先去家里去坐坐，下来以后的话呢，你们想要拍照，不下雨了，一楼随便怎么样都可以拍照，二楼豪华二楼坚决不能拍照，因为我们全民信仰佛教，藏传佛教文化吧，所以每个老百姓家里都有一个最神圣的地方，佛堂，所以呢，二楼就不能拍照，不能摄像，不能录音，对你们要求不高，第一做到尊敬民族习惯，第二一起来一起走就好了，因为你们不等我，等一下就会走丢的，知道吧哈？那我们现在就去家里，好吧？好，来往这边。我们的一楼就不住人了，通通就是二楼的生活区、居住区。还有来到我们老百姓家里面，我们藏区老百姓家里最多的东西是什么呢？就是牛粪，在我们这里牛粪就是财富的象征哈。所以我跟大家说一下哈、啊。
这个牛粪的话呢，它是在我们这里是财富象征，牛粪多就是财富多的意思，也就是牛多吧。所以你们是来自香港还是哪里？台湾。哦，是台湾的。我觉得我跟你们台湾人很有缘分，因为前面几天我也接待了一批你们台湾客人，是来自桃园县的，桃园的，你们都知道的吧哈。所以我跟你们说，你们知道他们那批客人管这个牛粪叫什么吗？叫高原普洱茶，还是很像哈、哦。所以这块牛粪怎么做呢？我们会把所有牛拉的屎堆积起来，用水浸泡。水浸泡的目的呢，就是发酵松软，它就不臭了。所以你们都不用嫌弃它。你现在来闻它，它一点臭味都没有，而且是带着青草的香味哈。所以这块牛粪的话呢，我们一般下面烧牛粪，上面就在烤羊肉吃的哈。所以在我们这里，这个用来取暖燃料、煮东西吃，这一块牛粪要烧多长时间？你们猜一猜吧。3个小时。三个小时，还有呢？一天。6个小时。6个月，哎呦，我们卓玛很可爱哈。其实告诉大家，这块牛粪最长时间也就是烧15分钟到20分钟，所以这个的话呢，它一定的就是冬天要烧很多，因为冬天我们零下18-19度，雪厚厚的，所以我们冬天用这个烤火的季节有4个月左右，这个要烧很多的啊。所以如果像现在这种天气不下雨的话，有太阳，每家每户都会做牛粪的，知道吗？做牛粪饼。所以我们会把它做成圆形、方形，燃烧完了以后的这个牛粪灰还是有作用。我们会把它倒进我们的厕所里面，我们排出来的一些粪便这些，然后浸在那个牛粪灰里面的时候，就是最好的有机肥料，拿去种青稞、土豆，还有我们的那个萝卜、马铃薯，你们那边叫，我们这里叫土豆啊，不一样的。对对对哈。那它受潮湿的时候会不会又变灰？我们这里都不潮，我们这里很干燥的，所以这些牛粪堆在这里，只要晒干了，你每次去拿的时候，它都是很干的，然后轻轻的那种，不会很重。如果太潮湿的地方的话，它就会很湿，又变回去啊，它又会变回去。潮湿以后，它就会松软掉，就会烂掉。因为你们来呢，爸爸妈妈很开心，有给你们准备一些青稞酒、酥油茶，等一下你们都可以去品尝一下。但是呢，我们现在要把鸡都揣兜里面啦，上二楼就不能拍照，不能摄像了，好吧？这就是牛粪，他们的燃料，没有什么太大的味道，晒干很轻，轻轻的。好啦，我们要去他们家里面了，家里面就不能拍照喽。它比想象中轻很多，很轻，超轻的，超轻的，对，就干干的这样，干干的。好吧，要收起来了，要收起来了，然后等下再说啦。是西藏的百姓的家里，然后这里他们的厕所，他们家里的厕所是这样子，这样子的厕所。是我们刚刚上来的地方，全部都是牛便便。好了，我们已经出来了。刚刚我们进去他们家里面看，是有一个什么佛殿吗？对，佛堂。佛堂，然后佛堂是不准外面进去拍照的。然后他们刚刚就有分享说，他们家是那个藏医，对不对？藏医，奶奶是藏医，奶奶是藏医。所以说他们刚刚示范蛮多那种藏族的他们的一个一些治疗方式，怎么去治一些比如说静脉不通啊什么的，然后用银器啊，主要他们是用银器去疏通你的经络吧之类的。对，那当然是要卖纪念品啊，卖银器。然后他说他们这边是一妻多夫，刚刚接待我们那位姐姐呢，那个卓玛，她就是一妻多夫，对，她是两个老公。央金卓玛，他说他有两个老公，然后怎么样才可以多夫呢？就是说一定要是兄弟或是姐妹。对，比如说我娶你，你跟你妹妹一起嫁给我了，或是他娶我，我跟我弟弟一起嫁给他，这样就是说他们这边的一夫多妻或是一妻多夫都是直接从兄弟姐妹一起娶进来。对，所以像他是娶了一对兄弟进来的，所以他们这边可能是看家里的那个
权势吧，比如说比较有钱啊，就可以把他娶进来吧。他们好像没有说一定要女生嫁到男生家里面，就是可能是像他们刚刚那一家，就是两个男生兄弟嫁到他们家，但是主要是还是以大哥的名义，结婚证书上是写大哥名义，然后后面再补小弟名义，然后盖个章那样，对，当做是合法认证。所以说，他刚刚有讲说，那小孩会是谁的呢？都是大哥。他说不要问，因为他自己都不知道。因为这一天大哥，一天弟弟嘛，还蛮有趣的童话。那他们就是只要接待游客进去啊，他们就可以得到政府的补助，所以说他们是还蛮欢迎我们过去的。那也算是帮助这边的小孩可以读书吧。对对，反正我们也不用出什么钱啊，是政府会给他们一些补助吧。对，这个就等于是类似跟台湾一样啊，就是有一些偏乡地方开展他们旅游的观光。对，好了，我们要去刻字了，因为我们刚刚有买一个手镯，上面有刻藏文，是 Oh Mommy Baby Home， 然后上面是可以刻字的，但我想要刻个名字在上头这样子。嗯、对。喝得很淡，很淡很淡。在这里小小的痕迹而已。叫你兴奋，你是兴奋啥哈？耳环呢？哦，这些耳环。对啊。这么大一个。大耳环。哦，是穿洞的。对啊，一台都是200。哦，这女生疯了，女生疯了！你看字刻完这样子，很小。哪里？这里。好了，好了，就要剪了。那青菜搞有用哎，我要用后。刚那户人家，他们这边算大户吧？他说整个村子有500多个人，对，然后只有10户可以接待客人，他其中一户算是，他算其中一户，所以也算是缘分。所以他们这边这个发展，他们类似脱贫吧，一种策略吧，对，观光策略，所以也算蛮不错的啦，算接待我们的那个大姐卓玛大姐，人还蛮热情的，杨金卓玛，因为我们都是金族。